今年基本薪资调升到26400元，这已经是连续7年的调升。明年基本薪资呢，更将调升到27470元。那7年前的基本薪资是28000元，7年来调升的幅度是31.9%。明年呢，是连续第8年的调升了，累计升幅高达37.3%。除了基本薪资调高之外，基本时薪也调整了8次，从120元调升到今年的176元，明年呢则是183元，累计升幅呢也高达52.5%。基本薪资跟时薪的调高，基层劳工跟外劳当然直接受惠嘛。但是呢，观察全民总薪资7年来的增长，以及呢扣除物价上涨的实质薪资的增长，完全赶不上这3到4成的基本薪资跟时薪的调幅哦，以至于许多劳工是无感的。讲白了，终究一句嘛，台湾还是产业结构跟职业所得差距太大，这样子的一个结构面所造成的薪资现况。欢迎收看 Today 才知道，我是阮慕驊。基本薪资年年喊涨，从2016年初的20000出调到今年呢，快27000了，看似千元大钞多了快7张啊。基层劳工所得确实增加，所反映的是物价上涨的压力，以及呢劳动生产力的上升。换句话说，劳工收入的增加并不是天上掉下来的，而是得面对啊更多的生活成本的上升的压力，还有工作时候呢付出更多的心力嘛。但是基本薪资的上升，照来说呢会带动全民薪资的增加，但是呢，我发现事实好像并不是如此啊，或者说呢，带动的效果并不是这么显著。那毕竟以今年112年度的数据来看，基本月薪受益人数大概是175万人，基本时薪受益人数大约有58万人。但更多的是我们要去看的是啊，上千万名劳保的广大上班族能不能同样受惠呢？但是呢，翻看劳动部的资料，一比之下，可能多数劳工就要失望了。以总薪资来说，2016年工业跟服务业的总薪资是49266元，去年呢是57728元，同样7年的调升幅度却只有17%啊，这完全赶不上基本薪资的涨幅嘛。更何况经常性薪资从39213元调升到呢44416元，升幅呢更仅仅只有13%啊。代表说雇主啊倾向用非经常性薪资的调高代替啊经常性薪资的调高。原因很简单，可以减少劳健保的支出啊。以七年来基本薪资跟时薪的调升来说，包括劳保、就业保险、健保以及呢新制劳工的提拨，还有呢劳工每个月薪资的调升啊，估计啊总共增加了254.33亿元的人事成本啊。那这些都要企业来承受啊。以上的数据呢，还是没有扣除通膨的数据哦。如果加计物价连年上涨，实质薪资的增加就显得更苍白无力了。劳工可能不敢要求加薪，但是呢，不能不面对子女教育费、食衣住行还有娱乐支出的上升嘛。那在台北市吃个最简单的自助餐，我相信大家都有经验了，100到150是跑不掉的。走进便利商店啊，从茶叶蛋到泡面到饮料是无一不涨的。那更不要说呢，房租是年年上涨，从来没有跌过嘛。无怪乎民众喊说，我买的股票可不可以不要跌啊？那纵观实质薪资，2016年八月的实质总薪资呢是46175元，直到今年八月是50983元，7年来才增加了10%啊，这样的增幅会有感才怪了。但是呢，台湾的劳工啊也并不都是低薪，或者是说呢薪水成长有限的。去年非主管员工平均薪水，联发科以486.7万居冠哦，瑞鼎486.6万元是紧追在后。长荣也有457.5万是排第三名啊，薪资最高的前三名上市公司有2家是科技业，长荣是因为疫情导致的航运业景气大好的一种非经常性的特殊现象啊。那根据证交所的资料啊，非主管员工平均薪资前10名的上市公司中呢，半导体产业就包办8个，长荣、阳明是唯二几姓啊前10名的非科技业。那像是第4名的联咏的员工平均薪资呢，也高达395.9万元，瑞昱平均薪资是383.9万元，是排名啊在第5。这2家呢都是知名的 IC 设计业者嘛。护国神山台积电的非主管职员的去年平均薪资呢，大约是316.7万，排是第7名。阳明去年呢员工平均薪资呢，则是有295.7万，是排第9名。那至于说我们一直在讲金饭碗的金融业啊，员工的平均薪资讲实在也不算低，但是平均值还是低于半导体业。其中华票员工去年平均薪资大概是147.4万，是高居金融业之冠。
中信金以平均 146.9 万元是居次，兆丰金的平均薪资呢大约是 143.2 万元是排第三名，第四名是和库金是 142.2 万元。寿险双雄的国泰金去年啊非主管职员的平均薪资呢是 132.7 万，在金融业里面排第九。啊，富邦金的员工平均薪资呢，大约是 131.5 万呢，排在金融业是第十名。其实讲实在的，平均数字啊，只是看个概况啊。这些上市公司员工的薪资落差其实很大。一般来说，业务性质的员工，例如说银行那样理专啊，如果业绩好，那薪水加奖金可能比主管啊还来得高了。那对于一般民众来说，进不了高薪公司，但是我们总可以买这些高薪公司的股票，当成股东分享分红吧。越是能给员工高薪的企业，通常反映的是公司赚钱，而且肯花钱吸引好的人才。这些企业的股价，根据我个人的观察，长期表现都挺不错的。还喜欢今天的内容吗？别忘了按下方的爱心，并且分享给亲朋好友。也欢迎订阅节目频道，就不会错过新片咯。 Today 财知道，天天带你掌握全方位的财经资讯。每周一到周五 Live Today 的理财影音分类准时上线。